有一位名叫赵思涵的姐妹，因为家庭关系紧张，心灵常年处于疲惫之中。有一次，她参加了一场教会的布道会，牧师讲到神的慈爱时提到，神不仅看见你的困难，他更愿意用他的救恩改变你的生命。思涵的心被触动，当天便做出接受主的决定。随后他的祷告生活和读经习惯使他逐渐感受到神慈爱的真实。他不仅学会饶恕和接纳家人，还成为家庭中的和平使者，带领家人和解。思涵后来说，当我得见神的慈爱时，我的心变得柔软，生命也被完全更新。奉主的名，思涵的经历提醒我们，愿你每一天都能得见神的慈爱，经历他的救恩，并在他的同在中得享平安与丰盛。阿们。